10月16日10:07，赵丽颖和冯绍峰在凑齐了双方生日的特殊时间点，正式公开结婚的喜讯获得了很多网友的祝福。众所周知，二人是因戏结缘。不过仔细想想，冯绍峰似乎每部作品都会传出一段绯闻。倪妮是冯绍峰在此之前唯一公开秀恩爱的女友。2012年5月24日，冯绍峰在微博上承认了与演员倪妮的恋情，宣称已遇到对的人，老天让你等是为了让你一度傲对的人。现在很幸福，上苍眷顾，感恩。不过到了2014年3月29日上午，冯绍峰突然清空了自己的千余条微博，包括对倪妮的高调表白的语言。直到2015年5月17日，两人宣布分手，分手原因没有具体说明。网友总结了倪妮和分手的四条原因，虽然不一定是真的，但都挺有道理的。第一，性格因素，倪妮太成熟了，两个人不合适。第二，工作原因，两人聚少离多。第三，冯绍峰和倪妮在一起属于老牛吃嫩草，两人年龄相差10岁，之间呢肯定是有代沟的。第四，有人说是因为冯绍峰太小气了，不知道送女方礼物，在这方面很木讷。